预储箱安装工具及配件：固定预储箱螺丝、固定灯口和灯口线螺丝、线卡、转轴、灯口、灯口线、双头螺丝刀。预储箱板材介绍：透明顶板、顶板、后挡板、底板、左右侧挡板不分左右、前挡板、透明前挡板、出线孔。透明板材安装之前需要撕下板材防护膜。安装步骤：安装之前选择一个合适的螺丝刀刀头，先安装灯口和灯口线，将灯口线的2根线头安装到灯口上，不用分正负极，注意螺丝拧紧。找到预储箱顶板，将灯口安装到预储箱顶板上的中间位置，用小螺丝固定好灯口，用线卡和小螺丝固定好灯口线。下一步，安装转轴。透明顶板2个角的位置有2个凹进去的小槽位，将转轴安装到透明顶板的小槽位，用螺丝固定好。下面我们安装板材，先放置底板，然后安装一侧挡板，再将前挡板和侧挡板连接，将透明前挡板与侧挡板连接。注意，透明前挡板不好安装，可以调整一下上下位置。再将另一侧挡板安装好。小号预储箱在此不用安装很紧，因为我们后面需要安装透明顶板。接下来安装顶板，将固定好的灯口线放在预储箱后面位置，将顶板与2侧挡板连接，然后安装后挡板，将灯口线绕到顶板上方，安装好后挡板，再将灯口线在后挡板上方 U 型走线口伸出，最后安装透明顶板，将透明顶板两头的转轴插入预储箱2侧侧挡板的小圆孔。安装时，让固定转轴的白色塑料螺丝朝上方。安装好预储箱箱体，最后安装螺丝固定。按照先固定左右挡板，再固定后挡板和底板的顺序，将预储箱根据箱体四周的螺丝孔用螺丝固定好。这样，预储箱安装完毕。预储箱有大小3个型号，视频讲解以小号为例。中号和大号预储箱板材上的槽位与小号略有不同，安装方法参考小号预储箱安装。